酒吧。是，雨已经下了好几天了，今天终于天晴了。肖乃堂因为咳嗽从床上醒来了，他揉了揉自己的眼睛，外面阳光很好，从拉着的窗帘可以看到一丝光线。他思考了一下，又躺了回去。乃堂，室友舒亮试探地叫他的名字。没有吱声，舒亮轻声叹了一口气，说道：你不要拿自己身体开玩笑，吃点东西吧。我没事。肖乃堂的声音听起来有些沙哑，大概因为最近这些天一直都是郁郁寡欢的状态，而且时不时想起以前的事情。鬼相信你。舒亮嘀咕了一句，他都找了新对象了，你一个人这样子有意思吗？肖乃堂一听见一个他字就瞬间红了眼睛，拉起被子盖在自己身上，偷偷地揉了揉自己的眼睛，身体控制不住地在颤抖。你也该走出来了。舒亮轻声说道，2个月了，你活动一下吧。我没事。肖乃堂轻声哽咽，真的不是，你这明显是没有走出去。舒亮感觉这样子下去，肖乃堂的身体肯定不行。肖乃堂本来就很瘦弱，最近1个月，他明显感觉床上的男生又瘦了。不是哥逼你，苏倩熙和你分手第2天就有男朋友了。舒亮知道自己是在他伤口上撒盐，但是这是没有办法兜事情，只能激他，你被绿了，还要死守他的一切吗？啪，一个枕头直接砸向他，然后听见了抽泣声。舒亮是真的没有办法了，只能摇了摇头，去捡起枕头，放在一旁。肖乃堂蒙在被子里面，他又想起那一天晚上的事情了。我们分手吧。苏倩熙对着他笑着说道。他愣在那里，手里面都礼物落在了地上，本来是要送给他的戒指滚了出来。苏倩熙看着那个戒指，捡了起来，然后装回了盒子，对着他笑着说道：乃堂，对不起，你给不起我要的，我们都长大了，你不合适我。倩熙，他红着眼睛拉着他的手，不想让他走。你不要这样子。苏倩熙生气了，摔开他的手说道：我最受不了你这个样子了，动不动就红眼睛。你是男人吗？肖乃堂手就在这个时候放下了，很努力的微笑，让自己看起来好一点，结果话没有说出口。苏倩熙又说道：我已经不是以前那个只喜欢可爱的小女生了。倩熙，我真的很喜欢你，我们从初中到大学还有1年就毕业了，所以我不能再浪费时间了。苏倩熙直接打断他的话说道：好聚好散吧。他将礼品盒塞到他手里面，死死地握住他的手，声音有些哽咽地说了一句：对不起，我不喜欢你了。然后苏倩熙就走了，一个男人来接他，开着是一辆奔驰，他坐在车上笑着和男人聊天，消失在他模糊的视线里面。肖乃堂没有再去联系苏倩熙，他总不能去阻止他奔向更好的人吧。他深呼吸一口气，告诉自己没事，苏倩熙不是不喜欢他了，也没有绿他，他只是选择了更好的未来罢了。可是这样想，他更加难受了，原来他根本就没有思考过未来，他根本不知道苏倩熙要什么，他真的好没有用。晚上的时候 A823 的另外2个舍友回来了，看着肖乃堂的床摇了摇头。乃堂，去酒吧吗？舒亮大概是最不怕死的那一个，约了隔壁英语系的漂亮小姐姐一起去啊。肖乃堂没有吱声，舒亮还以为又没戏了，刚要去和隔壁英语系小姐姐打电话，说不去都时候，肖乃堂吱声了。去吧，我去换套衣服。肖乃堂轻声说道，然后从自己床上下来了。舍友3个惊了，于是马上去收拾东西。肖乃堂去洗了脸，照镜子都时候发现自己眼睛有些肿，都是哭出来的。他从小就爱哭，但是因为是男孩子，所以他很少大哭，都是偷偷摸摸的哭，也不敢太大声。走吧。他穿上自己干净的白 T 恤，换上黑色的5分裤，戴了一个帽子，就出去了。舒亮手搭在他肩膀上说道：走，去酒吧蹦跶，把所有的不开心都丢到一边去。好。他笑着回应了，把所有的不开心都丢开。徐凯一真的是被自己舍友拉到这个场合的，说连1人不够，所以硬要把他拉过来凑数。结果一到，
就所有的女生都围着他转，一个一个都想抓他去酒吧舞池里面跳舞。他现在极度不舒服，但是又走不了。凯伊不喝酒吗？学姐靠近他，胸部顶住他，他下意识地往一旁靠，不喜欢。不喝。徐凯伊手不知道应该放哪里好，所以只是自己抽身往一旁靠，结果一旁另外一个女人移过来靠近他。凯伊喜欢什么样的女生呢？徐凯伊皱了皱眉头，然后说道，我不喜欢女生。此话一出，在场虎视眈眈都女人突然安静了一下，在场男生也诧异了一下。随后徐凯伊自己站了起来，往洗手间走。肯定是骗我们的。刚刚坐在他身边的两个女人迅速建立阵营，要确定他是不是 gay 的事情了。肯定啊。另外一个女生附和着说道，一刷间的清静又没了，她想回宿舍。她本来打算去完洗手间就走，结果从厕所里面看见了外面有一个女生，就是刚刚聚会上的人，看来是不要到她的号码不甘心啊。徐凯伊揉了揉自己的太阳穴，没有办法，只能打晕那个女人，再走。刚要动手，突然一个男生直接撞到他怀里面，撞了一个满怀，他直接搂住了男生的肩膀，有些蒙蔽。对不起。徐凯伊感觉这个声音软绵绵的，有些好听又可爱，于是下意识地搂着他，低眼一看，长的眉清目秀，还挺好看的啊。突然起来的呕吐，弄脏了徐凯伊的衣服。徐凯伊感觉这个幸福来得太突然了，于是马上就带着少年一起走，有理由回去了。02连 E， 凯伊学长。门口的女生叫他的名字。我回去了。徐凯伊冷声说道，衣服已经脏了。我陪你一起。女生很热心，但是徐凯伊最烦就是这种纠缠不休的人了，皱了皱眉头说道，我不喜欢女生。女生温和笑了一下说道，学长就不要开玩笑了，你喜欢什么类型的女生？徐凯伊没有回答，外套已经脱了，直接丢在了一旁，扶起刚刚那个吐了自己一身的少年说道，就他这样子啊。女生愣了一下，看着喝醉的男生，一时间没有说话。徐凯伊冷笑了一下，扶着男生从他身边经过都时候说道，今晚的艳遇。徐凯伊扶着喝醉的人出了酒吧，打了一辆车，将男生塞到车里面，感觉有些疲惫。小哥去什么地方啊？司机大叔回头看着徐凯伊问。徐凯伊看着身边的男生，没有醒来，睡得很死，伸出手去翻少年的口袋，手机倒是有，但是解不开啊。突然想起指纹可以解锁，于是握住男生的手。男生的手指很修长，皮肤白皙，徐凯伊感觉这个男生有些瘦了，摸过去没有什么肉，都是骨头一样。下意识地看了一眼他的脸，有些泛红的脸颊，眼睫毛很长，特别漂亮，像女孩子。他下意识地说了一句，然后解开他的手机，发现壁纸是一个女生，旁边是自己，原来是有女朋友的啊。那还喝那么多，也不怕女朋友找过来。他翻看男生通讯录，发现号码不多，家人是不能打的，最好是给女朋友打，但是翻了半天都没有找到一个和女生相似的名字，于是只能给朋友打了。舒亮急急忙忙赶到了3号路口，在路口地方看见了自己家的奶糖。肖奶糖。舒亮在老远都地方就叫他的名字，但是没有应，倒是吓到了一旁的徐凯伊。小奶糖。徐凯伊看了一眼搂着自己的男生，这个名字倒是可爱啊。对不起啊。舒亮连忙过来扶人，奶糖他最近。徐凯伊，你认识我？徐凯伊看着舒亮问道。一个学校的，校草吗？帮我扶他回去吧。舒亮一向大大咧咧，也不管什么，你要回去吧。徐凯伊应道，于是腾出一只手扶着肖奶糖。那好，我去扶另外一个。舒亮马上又说道，我们宿舍还有2个大傻子在酒吧醉着，你送他回去。A823，他口袋里面有钥匙。啊！徐凯伊还没有搞清楚情况，舒亮就又挥手走了，看来是真的忙啊。徐凯伊看着自己怀里面的小人，扶着他是真的累，毕竟他有1.9米，
肖奶糖看起来才1.7米那样子，他犹豫了一下，直接搂起肖奶糖。肖奶糖很轻，搂起来就和搂一个小姑娘一样。倩熙突如其来的语言让徐凯一有些茫然。不要分手。徐凯一听得清清楚楚，一下子就不太想动了，将肖奶糖放在地上，好烦啊，为什么他要干这种事情啊？徐凯一是一个很怕麻烦的人，这也是他被其他人说高冷的原因之一，因为怕麻烦，很多时候是直接拒绝，假装不知道。我真的好喜欢你。肖奶糖在地上坐着，突然就哭了起来，徐凯一看着，也不知道怎么办好，他好像没有办法去安慰这个人。他从未失恋过，不懂这种感受，也从未深爱过一个人，他一直都是被动的去接受。但是看着肖奶糖哭的样子，他很心疼。不要哭了。徐凯一伸出手，温柔地抚摸她的头发，我送你回去。肖奶糖是真的醉了，也不知道对方是谁，但是就是下意识地觉得他对自己好，所以对面的人说什么他就听什么，自己坐在地上，用脏兮兮的手擦自己的眼睛，回家。徐凯一看着他，怎么感觉和小孩子一样，有些小可爱，从自己的口袋里面拿出一包纸巾，给他擦了擦眼睛，又擦了擦手，拉起他的手说道，自己走吗？走不动。肖奶糖自己站了起来，刚刚走几步就要倒，好在徐凯一扶住了他。算了，不要为难你了。徐凯一感觉自己和这个醉鬼玩得还挺开心啊，不能再逗他了，于是扶着他往学校宿舍走。A823特指 A11楼，因为宿舍楼是最好的，只要是 A 大学生都知道 X 就是 A11楼。拿着他的钥匙，到了宿舍以后，也不知道肖奶糖的床上那一个，于是只能四处看看，也许是直觉，他就是感觉最里面那个靠墙的，有一个小恐龙，都是他的。他长长的叹了一口气，现在不知道要怎么送他上床。你空调自己上楼梯吗？徐凯一问道。肖奶糖发出了一声感叹声，然后看见他伸出手，抓住了楼梯杆子，开始爬，但是爬得极其缓慢。徐凯一看着他的动作，站在下面，伸出手，生怕他摔下来。不过肖奶糖爬上去了，而且很快就没有声音了，就这样子结束了。徐凯一看了一下时间，凌晨1点17分，疲惫。他的宿舍也在这一栋楼，上去2层，就差不多到他的宿舍了。出去的时候，下意识地看了一眼肖奶糖的桌子。肖奶糖的桌子很干净，东西收拾都整整齐齐。他看见了几张照片，就直接贴在那里，他就随便瞄了几眼，果然是他和某个女人的照片。倩熙，他念叨了一遍这个名字，他是莫名的不喜欢这个女生的名字。他刚刚出门，就发现了舒亮扶着一个男生回来，见到他，下意识地说了一句，谢谢。少一个？一个宿舍4个人，他们才3个人。连一连走了。舒亮笑着说道，时间不早了，你要不然今天在我们宿舍休息一下吧，反正空了一个床。不太好吧？他其实犹豫了一下，因为现在回去好像也没有人开门，他钥匙似乎丢在了外套里面，回不去了。没什么不好啊，多亏了你，进去吧。3相亲。我们分手了。倩熙。早上10点7分。肖奶糖睁开眼睛，看了一眼自己的手，空荡荡的，真的不在了。他缓慢地爬起来，嗓子疼得厉害，头也疼。醒来啦。舒亮在桌子上喝着粥，要吃药吗？你给我备一下吧。肖奶糖轻声说道，然后找衣服，他准备去洗澡清醒一下。昨天晚上他似乎酒喝多了，一个不小心就喝多了。晴天呢？肖奶糖发现自己对头床上没有人，按理说晴天是绝对不会早起的。连一连走了。舒亮轻声说道。肖奶糖不太相信，因为晴天床上有睡过的痕迹啊。砰一声，从浴室里面传出来的。怎么了？舒亮马上去舒室问，你干什么啊？不小心打翻了沐浴露罢了。陌生的声音，肖奶糖有些不知所措，所以现在是什么情况？厕所里面那个人是谁？
他探出一只头张望，结果就看见一个高个男生穿着舒亮的白色 T 恤出来。你好。他趴在床上盯着徐凯一小声地说了一句。你好。徐凯一冷冷地回答，他其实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是这样子的开场白。他早上醒来的时候，感觉一身酒气，于是就问舒亮要了一件自己可以穿的衣服，去洗澡了。一出来就看见了一脸无辜又迷茫表情的肖奶糖。奶糖，你昨天吐了校草一身，而且还是校草送你回来的。舒亮在一旁瞎掺和，你记得赔校草衣服。啊，这样子吗？肖奶糖一脸震惊，手撑着床边沿，差点摔下来，慌的徐凯一直接上去扶住了他。你好高啊，肖奶糖看着这个人的脸，轻声说道。两个人现在的动作就是，肖奶糖对着他的脸，离徐凯一的距离就1米。有2米吗？肖奶糖问道。1.96米。徐凯一轻声说道，你酒气好重，去洗澡吧。肖奶糖被他一句话搞得脸泛红，连忙拉开距离，拿着自己衣服下楼梯，往浴室里面走。洗澡。肖奶糖洗完澡出来，徐凯一已经走了，舒亮还在看电影。他呢？肖奶糖用毛巾揉了揉自己头发。回去了，他10点半有课。舒亮给了他一个眼神，要吃了舒服点。谢谢。肖奶糖笑着去吃药，舒亮看着他那个样子笑了一下。有点精神了呀。肖奶糖点了点头，吃完药，简单的吃了一点东西。因为今天下午才有课，所以他就干脆去收拾东西。他打开自己的柜子，里面还有一个盒子挂在那里，他看着那个盒子看了好久，最后他决定将盒子拿出来，然后将桌子那里的照片一张一张撕下来，全部塞进盒子里面。要丢掉吗？舒亮看着他的动作问道。都丢掉。他笑着说道。娃娃呢？舒亮知道肖奶糖的小恐龙也是苏倩熙送的。肖奶糖看了一眼，然后爬上去把小恐龙拿了下来，一起丢掉。徐凯一发现自己记性真的不好，手机忘在肖奶糖他们宿舍了，一回来就看见肖奶糖捧着小恐龙，提着一大堆东西打算出去。你怎么回来了？舒亮见到徐凯一问了一句。手机落在厕所了。徐凯一轻声说道，从肖奶糖身边走了过去，去拿手机。他出来的时候，肖奶糖已经走了，于是他加快了步伐，他腿长，一下子就发现了在下楼梯的肖奶糖。看着肖奶糖捧着东西，然后去了垃圾桶那边，他看着少年的背影，在那里站了10几分钟，最后娃娃和其他东西全部丢了，最后连手上的小皮筋也丢了。他就在远处看了一下，他不懂自己为什么会有些不舒服，但是已经没有关系了，他和肖奶糖不会再有关系的。周末？什么？相亲？徐凯一看着自己的姐姐，一时间没有话说。你不要一副黑脸样啊。许晴一看着自己弟弟那个表情也很绝望啊，妈妈安排的。我才20，妈妈不是担心你吗？你20了，也不见有个对象。许晴一很认真地说道，你又老说自己是 gay， 妈妈会相信的。我本来就是 gay 啊。徐凯一给了自己姐姐一个白眼。不要吓你姐姐。许晴一握住她的手说道，我们家就你一个继承人，不要搞这些有地没地。我不喜欢女生。相亲的对象是白家的3小姐，国家级钢琴师，成绩优异，刚刚从法国回来，人也漂亮。许晴一拿出手机给她看照片。好看。敷衍的回答。你怎么又是一副死人样啊？许晴一对自己的弟弟真的一点办法也没有。明天中午3点，长安路的西园茶亭，你不要迟到了。我不去会怎么样？徐凯一很认真地问道。妈妈大概会挺你钱吧，好不容易和好了，就不要再搞事情了。许晴一思考了一下说道，你去现就好了，白小姐又不会怎么样你。徐凯一思考了很久，他不喜欢和女生打交道，因为很麻烦，但是又没有办法，他母亲的话他不能不听，要不然会饿死街头。于是第二天下去3点钟，徐凯一穿着西装去了西园茶亭。
他见到了照片里面的女生，但是美颜过后的照片没有可信度，他差点没有认出来。你就是徐凯一？嗯，他轻声回答。和照片上有点差距啊。白小姐拿出手机看了一下，又看了看本人，本人更帅。徐凯一也拿出来手机，然后对比了一下说道，你也是一样，本人不仅没有照片白，还比照片胖，P 图技术很好。对面的白小姐愣了一下，随后笑了一下说道，国外垃圾食品多，所以胖了，但是我是易瘦体质，瘦下来不出门就可以回来的。果然是落落大方，举止不慌啊。徐凯一想了想，觉得没什么可以聊的，于是叫服务员，打算吃一餐就回去。你好，请问您要点什么？有些熟悉的声音让他抬眼看了一下服务人员。4不要走散了。你怎么在这里？徐凯一看着肖乃堂下意识地问了一句。肖乃堂一见到他那个质问的语气就有些害怕，语气都弱了许多，我在这里兼职。这才发现肖乃堂穿的是服务员的衣服，他还以为肖乃堂跟踪自己呢，果然是他想太多了。你们认识吗？白小姐这时候开口看着肖乃堂问道。你好。肖乃堂看着对面的女生，笑着说道，你好，请问您需要点什么？一份草莓果，再来一杯草莓茶。白小姐很喜欢草莓，对着她温柔地说道。好的。她在菜单上打了2个勾，然后把视线放在了徐凯一脸上。您要什么？咖啡。徐凯一真的是莫名不爽，肖乃堂也不敢多问，打了1个勾就走了。刚刚那个小哥哥很可爱啊。白小姐看着徐凯一突然说道，笑起来很治愈。所以和你有什么关系吗？徐凯一瞪了一眼白小姐，视线里面充满了不屑。你朋友啊？白小姐面子有些挂不住了，只能强行扯关系。我和你都不是朋友，你和他能是朋友吗？徐凯一说话那么直接把白小姐的面子给驳完了。徐凯一，你什么意思啊？白小姐终于是气了，她又不是没有人要。徐凯一从头到尾就一直在驳她面子，她是真的受不了，她也不想和自己家那边有什么交代了。你以为我求着你来的吗？很好，谈崩了。徐凯一很满意这种结果，回去和您父亲说一声，这一次相亲对象对您很不满意。啪，一杯柠檬水直接泼了过来，一下子整个厅都安静下来了。是我对你很不满意。白小姐笑着对他说道，毛头小子，你迟早吃亏，麻烦你有点素质。徐凯一用手擦了擦自己脸上的水，从自己旁边的包找纸巾，结果发现没有带，今天简直是倒霉了。相亲就罢了，还被同校同学看见，最后还这么狼狈。我的素质是对有家教的人。白小姐拿起自己的包就走。徐凯一长长叹了一口气，什么啊？您没事吧？肖乃堂其实刚刚就应该过来，但是见2个人在讨论就没有赶过来，结果就看见女人泼了一杯水给徐凯一，看得他惊心，生怕女人直接把玻璃杯子也砸他脸上。徐凯一看着他，肖乃堂拿着纸巾给他擦脸，让他想起了那个晚上他给肖乃堂擦脸的情况，忍不住笑了一下。肖乃堂看着他，不知道他笑什么，但是徐凯一笑起来样子是真的好看，如同冬日里面的阳光，特别治愈人。你应该多笑笑。肖乃堂下意识地说道，我很喜欢你笑起来的样子。徐凯一都表情瞬间收住了，肖乃堂还以为自己说错了，于是不敢说话。那个，我那里有备用衣服，要换吗？因为沈默了太久，2人这样子也不太好，所以试图打破现在的尴尬。你说话怎么这么容易脸红？徐凯一发现肖乃堂的脸又红了，伸出手突然掐了一下他的脸。我容易脸红？肖乃堂没有打他的手，而是给他掐了一下。肖乃堂是娃娃脸，看起来一点也不像读大学的学生，反倒是有点高中生的感觉。娃娃脸掐起来有些舒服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身体倒是很瘦。徐凯一扫视了一眼他的身体，果然很瘦。有衣服吗？他松开了手，十分温和地问道。有。
肖乃堂看着他，露出了可爱的笑容。你等一下，我马上下班了，给你找。于是徐凯一去付了钱，然后跟着肖乃堂去了餐厅后面换衣服。肖乃堂的存储柜一打开，里面有好几件衣服，肖乃堂很认真的在找。我看看有没有合适你的，你要不然先脱了，不要着凉了。肖乃堂没有看他，而是很认真的在找衣服。徐凯一这一次很听他的话，直接就把衣服给脱了。结果肖乃堂还在选择，这是有选择困难症吗？他看着肖乃堂，有些看不下去了，于是自己伸出手，从肖乃堂肩膀上过去，拿了一件白色的 T 恤。肖乃堂愣了一下，回头看着徐凯一。肖乃堂只有174，而徐凯一有196，高了他一个头。他仰望徐凯一，然后发出了一声感叹：怎么了吗？徐凯一拿着衣服往自己身上套，有些小，穿在他身上有点紧身感。你身材真好，肖乃堂轻声说道，有肌肉还有腹肌，不像我。徐凯一打量了一下他，说道，要一起运动吗？哎，肖乃堂没有想到徐凯一会说这个话，可以吗？可以吧。徐凯一挠了挠自己的头发，又不是什么大事，反正一栋楼。好啊。肖乃堂笑起来很甜，他看见了男孩的小虎牙，不知道为什么想抓住他的脸摸一下那个小虎牙。对于自己突如其来的想法，徐凯一都感觉有些后怕，看了一眼肖乃堂，这个傻乎乎的人到底是怎么长大的？加个微信吧。肖乃堂拿出手机试探地问道，你要是不乐意，也莫。突然说着说着没有声音了。徐凯一拿出手机，然后狠他加了好友，你要回学校吗？十分肯定的回答，然后一脸期待地看着他，那双大眼睛看起来就和仓鼠一样，可怜兮兮地看着他。一起吧。徐凯一想，他可能在等这个回答。好。很大声，对着他笑的时候特别可爱。徐凯一用手挡住嘴，不知道为什么他有些想摸摸他的头发。肖乃堂的头发是那种蓬松发质，摸起来应该很舒服吧。肖乃堂收拾东西，徐凯一发现肖乃堂吃了一颗药，也不知道是什么药，他也不好多问，便没有问了。两个人往学校的方向走，走到了最近的公交车站。其实徐凯一是想打车的，可是先来的是公交车，肖乃堂拽着他一个小衣角就进了公交车里面，小碎步的，拽得特别死，生怕和他走散了一样。徐凯一在心里面笑了一下，自己伸出了手，直接拽住他的手腕。肖乃堂愣了一下，回头看着他，不要走散了。3、5微信。肖乃堂个子不算矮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和徐凯一站在一起就显得特别矮。刚开始公交车上的人并不多，但是随着上车的人越来越多，本来还是坐着的两个人纷纷站了起来，给老人家让座。徐凯一发现老人家都很喜欢肖乃堂，看肖乃堂的眼神都特别慈祥，像是看见了自己孙子一样。小伙子，你有对象吗？刚刚坐在肖乃堂位置上的老奶奶问道。徐凯一回头瞄了一眼肖乃堂，表情有些勉为其难，可能想起了什么不应该想起的人或者事情。没有啊。肖乃堂笑着对着老奶奶说道，我怎么可能有对象喜欢？我家有一个闺女，和你差不多大，要不然你们……奶奶，不用了。肖乃堂连忙拒绝，他不想去相亲。你放心，我家闺女很漂亮的，我给你看照片。奶奶很积极地安排这个事情，从自己的包包里面拿出一个手机，缓慢地操作，找到了相册，然后给肖乃堂看一张照片。奶奶，真不用。肖乃堂有些为难，他现在并不想去接受下一个恋情，他还没有从苏倩熙的事情里面缓过来，对于下一个恋情，他可能要等个1-2年吧。你看看吧。奶奶不依不饶，搞得肖乃堂左右为难，不知道怎么办好，下意识地看了一眼身边的徐凯一。徐凯一看着他那个楚楚可怜的眼神，一直盯着自己，犹豫了一下，伸出了一只手，将奶奶的手机拿了过去，说道，这个长得像杨幂儿，眼睛像佟丽娅，嘴巴像迪丽热巴。
奶奶没有说话，徐凯一把手机还给奶奶，然后搂着肖乃堂的肩膀，在他耳边说道：“屁的，本人很丑的。”虽然是在耳边说的，但是很大声，老奶奶肯定可以听见。于是一瞬间，老奶奶的脸色变得惨白，打算开口骂人的时候，徐凯一直接拉着肖乃堂走到了另外一边，老奶奶一下子就把所有话给咽下去了。走吧，去里面一点。徐凯一揽着他的肩膀往里面走，一前一后的，很快就远离了老人家的位置。你就不会拒绝人吗？徐凯一看着他有些嫌弃地问道。我拒绝了啊，极度小声的回答。徐凯一差点以为这个人只是哼哼唧唧了一下，并没有说话。你可以拒绝的强势一点吗？徐凯一有些无奈地看着他，你这样子很容易被人欺负的。肖乃堂也知道，但是他打小就是这个样子啊，没有办法啊，他一直都是软绵绵的。舒亮也说过这个事情，但是他就是这样子啊，他也想和徐凯一一样，说话果断很绝，可是他一想凶一点，就会说不出话。苏倩熙也有可能是因为这个离开他的。对不起。肖乃堂低着头轻声说道。徐凯一愣了一下，等等，这是要哭了吗？他好像前了什么过分的事情一样，他瞬间慌了，想开口说一下安慰他的话，可是话还没有说出口，就对上肖乃堂的眼神，完蛋，他好想更加欺负哭这个人。你，话硬是没有说出口，伸出手掐了一下他的脸颊说道，疼吗？你干石磨。肖乃堂用力地拍开他的手，揉了揉自己有些红的脸颊说道，当然疼啊。徐凯一发现自己居然有些上瘾，真的有些喜欢上掐这个少年脸的感觉了。没事，你人看着瘦，但是脸上倒是肉乎乎的。我的肉都长脸上不行吗？肖乃堂嘟着嘴，有些气呼呼地说道，嘟起来的小嘴有些可爱，粉扑扑的。徐凯一在内心笑了一下，也没有说什么。到了。徐凯一说道，下车。肖乃堂听他的话，点了点头，然后就跟着他下车了。两个人都是 A11 宿舍的人，所以一起回去。在等电梯的时候，突然遇见舒亮。舒亮今天戴着银白色的眼镜框，有些长的头发，扎了一个小马尾，穿着蓝色的 T 恤，看着两个人笑了一下说道，你们两个怎么凑在一起了？遇见了。肖乃堂一见到舒亮就开心地笑了，本来还站在徐凯一身边的，下意识地往舒亮身边走，结果才走几步就被拉住了。那个，你干石磨？肖乃堂看着徐凯一的手，有些茫然的眼神。哟，倒是舒亮发出了唏嘘声，校草大人这是要强行锁人吗？不是。徐凯一只能把手收了回去，俯视舒亮，总感觉舒亮这个人不是表面那个大大咧咧的样子，内心肯定想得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。舒亮，你又打耳洞了。肖乃堂没有在意徐凯一，而是盯着舒亮的耳朵看。昨天刚刚打的，还有些疼。舒亮笑得有些温柔，伸出手摸了摸他的头发，你要打吗？舒亮说这个话的时候，特意看了一眼某个1.9米高的大男生，眼神有些挑衅。徐凯一想抽他，但是忍住了。电梯这时候来了，三个人上了电梯。肖乃堂看了一眼徐凯一，然后说道，校草你也打耳洞哎？姐姐带着去的。徐凯一按下电梯的层数，回头看着他说道，我也有一个姐姐，但是她从来不带我去打耳洞。肖乃堂思考了一下说道，舒亮，要不然你过几天带我去吧，我有些想打。我看看我最近有没有时间出去啊。舒亮拿出手机看自己的行程表，我带你出去。徐凯一直接抢先说道。哎，舒亮和肖乃堂同时发出了一声惊叹。我们专业没有什么课，我比较闲。徐凯一解释了一下，而且我也认识一家很好的店。那也行，回去微信联系。肖乃堂笑着说道，然后就走了。电梯已经到层数了，肖乃堂先出去了，但是舒亮倒是没有，看着徐凯一笑着说道，我们两个要不要加一个微信啊？徐凯一看着他，然后拿出了二维码，两个人加了微信的好友。舒亮看着徐凯一的头像，又看了一眼 ID， 笑着说道，干净明了，是个好人，
就是不喜欢罢了。6发旋。奶糖，你回来的时候记得给我带奶茶啊。舒亮打着游戏，看着在换衣服的肖奶糖。好。肖奶糖已经换上白色的衬衫，拿着自己的包包准备出门。阿亮，打耳洞疼吗？本来已经出门的少年突然又跑回来问道。不疼。舒亮信誓旦旦地说道，你可以去问问校草啊。我在路上问问。肖奶糖点了点头。舒亮看着肖奶糖出去，放下手里面的游戏。我不会再送羊入虎口吧？舒亮自言自语地说了一句。舒亮的手机突然响了，他看了一眼手机屏幕，只有号码，他没有给备注，皱了皱眉头。亮哥，你接电话啊？晴天有些看不下去了，你不接就挂了，吵啊。我等对面挂。舒亮笑着回答，结果并没有挂，叹了一口气。喂，我和他闹了，我想找你聊聊。好，我马上过去。舒亮笑着答应，随后拿着自己的外套准备出门。又是李林宁。晴天见舒亮那个样子，就大概懂是谁了。是啊，是一个祖宗，得伺候着。舒亮苦笑地说道，然后就走了。肖奶糖看着一身休闲装的男生，他得仰望，才可以看清楚他的脸颊。你在想什么？徐凯一问道，一低眼就看见这个少年在看着自己发呆。我在想，你为食魔可以这么高。肖奶糖思考地说道，我也想再长高一点。不要想了，你这样子就很好了。徐凯一直接打破他所有的幻想，伸出大手就直接按在他的头上。哇哇哇，你不要把我压矮了。肖奶糖用自己的小手拼命地挣扎，试图让徐凯一的手离开自己的头，但是他完全不是徐凯一的对手。好了，车到了。一辆奥迪停在两人的面前，司机从下面下来，肖奶糖还不懂什么情况。少爷，注意安全。司机把车钥匙给徐凯一，徐凯一微微点头，然后拉开了副驾驶的车门。上车。徐凯一对着他轻声说道，我带你去打耳洞的店。他瞪大眼睛，发出了一声感叹，有钱人。没错，徐凯一就是一个有钱人，家里面一直都很富裕，只是他比较低调，学校都不怎么知道这个事情，要不然他更加抢手。系好安全带。徐凯一看着坐在副驾驶的人轻声说道，要不然会把你甩出去的。甩出去？你是不是没有驾照啊？肖奶糖心里面有些不安，要把自己甩出去的车技，那肯定是没有驾照的。你怎么那么多废话啊？徐凯一直接凶他，吓得他不敢说话，只能看着他。徐凯一真不是故意的，他就是说话这个语气，但是他语气一重，某个小朋友就不敢动了，就感觉有人欺负了他一样。然而欺负肖奶糖是一件会上瘾的事情。我来吧。徐凯一直接给肖奶糖系上安全带，动作很温柔，低着头，超级认真。肖奶糖不敢乱动，但是这是他第一次清清楚楚地看见了徐凯一的发旋，突然也想摸一下他的头。他在内心挣扎了几分钟，错过了这一次就再也没有机会了，于是就在短短的1秒钟以内，他做出了决定，他要摸一下眼前人的头发。伸出手，直接摸到徐凯一的发旋。徐凯一愣了一下，肖奶糖的内心喜悦，下意识地说道，摸到了。徐凯一抬眼看着肖奶糖，肖奶糖还沉浸在刚刚摸到了徐凯一头发的喜悦中，几秒钟后才意识到徐凯一的眼神。他身体往后面靠，看着徐凯一有些害怕，眼睛里面已经开始泛泪花了。我不是故意的，他慌慌张张地说道，我就是。你就是想摸吧？徐凯一凑近他，板着脸，吓得肖奶糖以为他要打自己，眼睛都红了。对不起，肖奶糖揉了揉自己的眼睛，不让自己哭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徐凯一感觉自己的内心被什么触动了一下，想更加欺负一下眼前的人，于是还是绷着那一张冰山脸，说道，你就是故意的吧？我就是想摸一下。肖奶糖揉了揉自己的眼睛，说话有些哽咽。为什么想摸一下？徐凯一看着他的眼睛问道。就是从来没有见过你的头顶，
你不是老摸我头发吗？我也想啊，萧乃堂奶声奶气地说道，委屈极了。小矮子。信许凯一突然带着笑意地说了一句，萧乃堂瞬间就不害怕了。你刚刚是吓你的啊？许凯一这人坏心眼很多的，对于萧乃堂这种小软包，他一定会欺负够的。你欺负人？我就是欺负你一个人罢了。许凯一从车里面出来，不能再和他玩笑了，要不然预约的时间要过了。你这个人的性格真恶劣。可能是因为熟悉看一点，所以已经变成了可以调侃对方的关系了。许凯一带着萧乃堂去了一家可以纹身的店里面打耳洞。哟，这是哪里来的小可爱啊？店老板是一个长头发、半边首饰花臂的女人。青姐，我同学，就是和你预约的那个。许凯一下意识地护着萧乃堂，小孩子。看出来了。青姐打量了一下萧乃堂说道，你要打几个耳洞？萧乃堂看着青姐，思考了一下，看着许凯一，我帮你决定吗？许凯一感觉萧乃堂的意思是这个意思。2个吧，你第一次打就简单点。许凯一看着青姐说道，青姐，你下手轻点，不要吓着他。青姐揉揉自己的肩膀说道，看来是心头肉啊，好嘞，给你保护的好好的。许凯一点了点头，然后看着萧乃堂说道，你和青姐一起走吧，我在外面等着你就好了。我不想，你陪着我一起进去。萧乃堂撒娇的语气，许凯一投降。7奶茶。萧乃堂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青姐拿着那个东西就在他的耳朵上打了2个耳洞，他还没一反应过来就打完了，本他还做好了很多心理建设，但是一瞬间就结束了。完了。萧乃堂看着青姐，大眼睛忽闪忽闪的。完了。青姐抽着烟笑着说道，凯一可以带走了啊。许凯一这时候从门兜一边出来，看着有些迷茫的大男孩说道，走了哦。许凯一一说走，萧乃堂马上就站了起来，跟着他走，乖巧的样子让青姐看着笑了一下，这是哪里来的小可爱啊？你等我一下。萧乃堂是用跑的。许凯一回头看着他，停下了自己的脚步。许凯一腿长，1步等于萧乃堂2步，而且走路的频率还那么快，萧乃堂不跑的话，完全不行啊。萧乃堂终于是追上了许凯一，在他身边气喘吁吁的，看着许凯一，让额头上已经全是汗了，调整了一下呼吸说道，我可以叫你凯一吗？许凯一看着他那个样子，忍不住笑了一下说道，乃堂。啊？萧乃堂不好意思的笑了一下说道，舒亮他们都是这样子叫我的，你这样子叫也可以。我第一次听见你名字的时候，就感觉你的名字好甜啊。这一句话真的不是调侃，是真的感觉这个名字好甜，甜到有些可爱，就像萧乃堂这个人一样。我也这样子觉得。萧乃堂笑了一下，有一丝碎发掉了下来，轻轻地挽到自己的耳朵后面，忍不住皱眉头。怎么了？许凯一不解地看着他，他是想起什么事情了吗？耳朵开始疼了。萧乃堂轻轻地触碰了一下，整个人手都抖了一下，是真的疼。哦，打耳洞的时候就是这样子，打的时候不疼，打完以后才会疼的。许凯一看了一下他的耳朵说道，回去的时候要记得天天用酒精消毒，洗澡的时候不要碰到了。萧乃堂点了点头，不敢去触碰自己的耳朵，但是就算不去触碰，也感觉有些疼了。要去吃点东西吗？许凯一看着他问道，我知道一家不错的餐厅。可以啊，刚好也饿了。萧乃堂甜甜的应道，时间于是上了车，许凯一往另外一家餐厅开。韵苑餐厅。这是一家十分有少女气息的餐厅，布置挺浪漫的，门口有很多人在排队。许凯一带着他往里面走，萧乃堂下意识地拉住他说道，要排队？我已经订好位置了，不需要。许凯一拿出在自己的手机，在他面前晃荡了一下，拉着他往里面走。一群人看着2大男生进了餐厅。请问是几号包厢？407。许凯一轻车熟路，根本不需要服务员，自己直接上了楼梯。好大啊！
肖乃堂下意识地感叹了一句，一开始以为只是一家小餐厅，结果一进来发现其实是一个大酒店一样的格局。你怎么这么没有见识啊？徐凯一好笑地说道，这种小餐厅一点都不大啊。我和你怎么可能一样？肖乃堂说这一句话的时候奶声奶气，还带着一些小小的委屈。他笑了一下，然后摸了摸他的头发说道，以后就会习惯了，我天天带你来。才不要，我要读书的。肖乃堂很认真地说道，凯一你是什么专业的？徐凯一愣了一下，然后看着他问道，你不知道我是什么专业吗？肖乃堂摇了摇头说道，你又没有和我说过，难道我们微信还聊过这个话题吗？徐凯一当然不是这样子想的，他只是单纯的认为会知道，他在 A 大那么出名，就算不是他们学校的都会知道，他是金融系的高材生，这个小不点居然不知道，是多么不走心啊！金融系。徐凯一坐在对面看着他说道，你想吃什么吗？又或者有什么不吃的？我不吃香菜。肖乃堂很认真地回答，香菜简直就是这个世界的公敌。徐凯一应了一句，然后点菜，服务员很认真地记着。我想吃秋葵。肖乃堂突然看着有秋葵，于是叫了一句，好，秋葵。徐凯一又在秋葵哪里点了一下，还有吗？想吃冰淇淋。肖乃堂犹豫了一下说道，我们吃完饭出去买怎么样？徐凯一只是闭着眼睛点了点头，也没有想到肖乃堂会想吃冰淇淋这种东西，这么大一个人了，还和小孩子一样。菜刚刚上齐，肖乃堂已经开始吃了。徐凯一其实不怎么饿，所以吃的时候都是一样吃一点，也不多吃。看着肖乃堂吃东西，其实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，毕竟肖乃堂吃东西的时候一脸幸福的笑容，很感染人。000手机铃声，徐凯一看了一眼，是肖乃堂的手机响了，备注是舒亮。喂。肖乃堂马上接了电话，结果因为刚刚打了耳洞，一下子有些疼，差点把手机摔了。徐凯一看着他慌乱的去接手机，没有忍住笑了。阿亮，怎么了？肖乃堂吃着秋葵问道。你现在在什么地方？舒亮声音听起来有些疲惫。在和凯一吃饭，你怎么了吗？肖乃堂实话实说，看了一眼对面的徐凯一，漫不经心地吃着。没事，记得买我的奶茶。舒亮笑着说道，然后电话就挂了。